快进来，快吃的，都往院里去，别堵着这道门。拜师的往西边廊下排队，一个一个来，莫挤，小心挤着孩子。带了树书礼的往左走，有人照应，只是来问的，先在廊下候着，都听见了没有？主子，廊下那本册子积满2页了，外头还排着几10个。刚才又来了3家，是从临县打听来的，问咱们还收不收。我说得先问过夫子。27年了，这院子最热闹的一回，还是11年前种了2个秀才那年。那年门外也只站着7个人。夫子，那3家收不收？你们上了榜的，稍后跟着我挪到天字班。今日先把书卡笔墨从原班拿上。府试其实不别人同窗靠缘分，咱们同窗靠血脉，祖孙3代把学堂读成了自家家书，也算独一份。大侄子，坐下便是，少说2句。安静。都听好了，进了天字班这间屋子，只有一桩事，用尽一切法子过了院试，考取秀才功名。院试由本省学征主考，远比府试难。4书5经的辨析要往深处挖，实务策论要落到实处。格林师傅更是有死规矩，评测对仗运演，错一个整手就废了。另外，从今年起，院试将取消自由诗文这一类题目。取消？刷遍真题，啃透模拟，这不就是池海战术吗？我喜欢。
祖父，先说经义。这一类题，头一步是辨题眼，切记见到熟句就往上套旧文，题眼偏1寸，后面写的再满也是离题。再说策论，关窍在破题的角度，先定朝廷所求的是什么，再分利弊两面，最后落到可以施行的办法上。3步定住了，通编就不会前后摇摆。原来老夫这些年常在第1步就走偏了。爹，阿晨，我进来了。爹，讲了这么半日，先喝口汤。这鸡还是嫂子送来的，我拿小火煨了一下午，糕是热的，趁着吃。知道了，娘。光太暗，看伤眼。爹，您年纪大了，更不能就着暗光看字。也别太晚，早点休息。汤喝完，把碗搁门外，我一会儿来收。今日先到这里，明日若还有空，再把后2题也参详参详，不必特意誊复。你自己的功课要紧。祖父愿意听，孙儿随时奉陪。这道治和策论，若从阵纪入手，是否太偏？阵纪能救眼下的急，可题目问的是长治，这样破题，写到一半就没得往下接了。需把书地、钱粮和官吏考核一并写入。一是书导，河工怎么修，几年一须；二是钱粮，银子从哪儿出，怎么不被层层剥掉；三是官吏考核，河堤保几年，坏了追谁的责。3样立柱，才叫长治。堂兄，这3样的次序可以换吗？不能，先工后钱再立志，次序一乱，考官就看不出你懂不懂轻重。堂兄，我只写得出书修那一段，钱粮、官吏，我不懂。不懂就先写你懂的，写实，宁可少一样写透，不要3样都写虚。都记下，我再讲一遍破题。先说清一件事，经义题的破题要避题面的字，用带字；策论不同，策论的破题是立纲，头一句立在哪里，通篇就往哪里去。那老夫这一句“何患宜先赈济”错在何处？不算错，是小了。战绩是水退之后的事，题目问的是久安，你的头一句只管得住1年，那便写何当书斗，我这就往河工上落笔。也小了，书斗是1/3，头一句包不住后面2样，写到钱粮，写到官吏，读的人就觉得你临时又加了2节。和非不可治，患在治之无常。好个无常！关窍就在这2个字，和年年绝，不是水不可治，是治的法子立不住，立不住就有3样无。1是公无定式，今年俊了明年不俊，河工修的全凭长官高兴。2费无熟数，银子剥下来一层剥一层，到河堤上剩几成，谁也说不清。3则无归着，堤坏了，问工上说是钱不够，问钱上说是人不利，追到最后没有人担。这3条，正是方才说的书兜、钱粮、官吏考核。你看，他们不是我硬凑的3段，是从那头一句里长出来的。破题立住了，后面自己就有了骨头。所以你那3样的次序不能换。公无定制在先，是因为无常2字先落在公上。祖父说的是。往年的那些范文的头一句，我从前只当是客套，如今看来，全在这一句上分量了高下。这一题，你们各自重写一句破题，写完我看看。我们几个人都追着你，会不会耽误你温书？讲一遍也是替自己重走一遍，我也能发现自己遗漏之处。刚才于兄问次序能不能换，我答的时候才把这层想透。辅尊这册心得，果然不只教文章，更教如何从官府实际施政落笔。文章写得再漂亮，也只是纸上的东西，
真正难的是，这件事在衙门里究竟怎么落地？这一层，天下的私塾都教不了，也正因为教不了，这一层才最要命。糊名有什么用？名字遮住了，出身却遮不住。同一道治和题，官宦人家的子弟落笔就写：河库银两应由布政司核算，河工由州县分段包修。他打小在爹的书房里听惯了这些，随口就是。寒门子弟写什么？当劝民筑堤，官府施粥，字一样工整，见识却隔着2层天。考官扫过3行，心里便有了数。这一份是衙门里长出来的孩子，那一份是田埂上长出来的。厉家算什么？南城前举人家的小姐妃唐爱守不嫁，既有美人又有举人扶持科举，这才叫良配。唐爱守，你别听他的，李家才是真正的良配。他李家有什么？钱小姐的父亲是举人，文章路数一清二楚，岂是李家一个员外能比的？员外怎么了？我们李家陪嫁的田，绕着城走一圈都看不完，带着城走一圈都看不完。多谢2位好意，在下一经科举，眼下并无此意，告辞。榜放了不过几日，功名还没到手，行情倒已经在街上挂出来了。唐爱守，沈娘明日就往你们村去。前世孤儿一个，逢年过节没人问我冷暖，更没人催过我娶妻。没想到想穿到这儿，倒把这滋味补上了。今日继续2份院试卷，做完的可以自己上来领第3副。
祖父，坐这儿吧，这儿看得清。丈兄，一起吗？今日讲策论。多谢堂兄，只是家中有事，我要先回去。好，哪日想听，凳子空着，咱们互相探讨一番。诸位，我先走一步。今日讲夫子发的头一套第4议题属民题。前人论民生有3条大路，一条讲粮，一条讲赋役，一条讲备患，也就是应对水旱的法子。今日就说这3条大路。第一条讲粮。贾其论积欲书，一句夫积蓄者，天下之大命也，把粮仓说成国之性命。晁错论贵粟书，再往下走一层，故要贵粟，要让人拿粮换爵换赎罪，粮自然就往官仓里去了。第二条讲赋役。陆资有军节赋税续百姓6条，他的官桥不在俭，在均。赋税重了未必是病，贪得不平才是病。第3条讲备患。宋人董贵有救荒活民书，长明窗、设仓、赈粟、劝分、以工代救，一条一条都是实法。另有范文正公打手诏调陈时事，后农桑、减徭役也在其中。堂兄，这些书我只听过名，未曾读全，若引错了，反倒不如不引。不必引全篇，记住一句正话，一个人名，用在成题之后做个筋骨即可。要紧的是别用错了朝代，把甲的话安到乙的头上，那样考官一眼就看出你没读过。那本朝的事可不可以议？可以议，但只议章程失修可以，写某年某官贪墨便是自寻麻烦。祖父这一问最要紧，策论的胆气要落在办法上，不要落在骂人上。堂兄，我有一处不明白，晁错主张贵粟还要抑商，可粮价一高，城里买粮的人怎么活？这一条我总觉得不通。问得好，所以晁错那一篇能当骨头，不能当全篇。粮贵伤士，粮节伤农，这中间的分寸才是文章真正要写的地方。你若答这一路，可以写3层。第一，丰年官仓倒入，抬住粮价，农不至于亏本。第二，写年开仓平3，压住粮价，士不至于恶人。第三，再加一条通商，许粮从有余的府往不足的府去，价自然就平了。这就是长粮仓的道理。原来我家那些行商的门道也是能写进卷子里的。谁家的门道都能写进卷子，只是你要把它说成朝廷的话，不要说成生意人的话。堂兄，以工代赈，是不是就是不白给粮，让灾民去喝河堤、修城墙、做一日活领一日粮？正是。蒙兄这一句比许多人写一整段都清楚。你若答这一路，就照这么写：白给粮，粮尽人散；以工代赈，粮尽而低成。多写这半句，考官便知道你懂事。那大侄子，这3条路有没有一条最稳的？我就学一条。有，大伯学第3条备患那一路，仓储、赈刀、以工代赈都是实法，乔目清楚，好记也好写。只有一样，数目不能空，写官仓存粮几何，每口日给几升，几日一放才叫办法。写当广施仁政以活万民，考官看一眼就翻过去了。几升，几升，几日一放。今日就3条，回去各写一段，明日拿来我看。记住，先立纲，后分条。纲若立在仁政2字上，
那便是白血。早啊，早啊，身子硬朗着呢。他是。希望真是一表人才。我在县城看了这么多年的后生，说句公道话，没见过第二个。所以我说，这不是攀门第，人家是看上你们家孩子这个人。那孩子走路是不歪。叔，你这话说的好一个走路不歪。婶娘，这些话我听着高兴，是真高兴。人家肯看得上阿音，是我们的福气。只是我们家还有他与祖父在，这样的大事，我们做爹娘的不好越过先应了。那是正理，老人在，自然要问过老人。再有一样，阿莹一心备考，家里这时候给她张罗亲事，她知道了心就散了。婶娘，还是从长在意。若是嫌县城远，姑娘过门也肯住乡下的。知道了，婶娘。那两家听着都不错。好归好，等阿屯回来看他的想法。当家的，你说这日子过得真快啊！一眨眼，孩子都到谈婚论嫁的时候了。是啊，天天在眼前，
倒没觉出他长。今日沈娘一开口说亲事，我才回过神来。你说这孩子是哪一年开始变的？落水那年。那年他捞上来的时候没气了，你拍了不知多久，大家都劝你别拍了。我不肯。那会儿我跪在河边，什么都想不起来了，只顾着求老天爷，求菩萨，求过路的神仙，只要把孩子还给我们，什么都拿去，田也好，命也好，我这条命换他这条命都行。也不知是不是真有神仙听见了，你还在那儿拍着，他就咳了一声。不管怎样，阿银都是上天送回来给我们的孩子，你说对吧，当家的？不管怎么样，阿银都是我们的孩子，上天送我们的孩子。不早了，阿银要回来了，我做点她爱吃的。今日一放。先喝口热的。你回来只吃了半碗饭。娘，你别说，路上跑热了，这会儿倒真饿了。点心也吃2块。城里王婶娘上午来过，来说亲的，李员外家、朱举人家。今早他在街上就拦过我一回，我已经回过他了，倒是又跑了这一趟。娘说家里还有你祖父在，又说你一心备考，就没说同意。娘答得好，往后他再来还是这2句，回了就是。都回？都回。院试还有4个月，这4个月我不分心。再说这会儿定了亲，人家姑娘就得等我，功名还没到手，耽误人家不占理。娘替我回了就好。别熬太晚。知道了。